欢迎收听文言良语。一句文言良语，互咱学习人生真理。因为出离神的话，无一句无带着能力的。新约圣经路加福音第1章37节。真神起初借着伊的话创造宇宙万物，所以圣经讲，伊讲有就有，伊能力就立，因为伊是唯一的、独一的全能真神。伫人袂当，伫真神的凡事拢会。神若是要成就的代志，无人有能力来阻挡。但是人呢，若要成就代志，往往就爱费真大的气力，阁无一定讲会当做会成功。因为咱不过是神用着尘土所做的人而已。神是创造天地海甲众水泉源的神。是世界历史的主宰，是独行其事的神，是赏善罚恶的审判者。讲会到，伊就做会到。亲爱听众朋友，神所做的一物，借着光合作用，产生能量。能量的运行运动呢，促成物质的变化。这个变化的情形，带动了物质的新陈代谢。新陈代谢的变化，就产生新的形象。这个新的形象，就是物质活命的显明。活命一边的运动，就产生一边新陈代谢的作用。这个作用呢，就产生活命的点进。属灵活命的点进呢，也是安尼。属灵活命若是要成长，就要靠着神的话。咱爱互神的道，就是神的话，借着神圣灵的气力，成做活命的亮光，来照着咱黑暗的心房。灵魂内在活命受光的感化，产生活命的变化。这个变化就是活命成长、活命的长进。所以，咱读神的话时阵，必须爱倚靠着真神的灵。就是圣灵来参透、来感动。神的话伫咱内面成做活力，这个活力就促成咱具造的变化。这个变化具造的情形呢，就是属灵活命成长。所以咱来对主的话，借着圣灵的能力，成做咱灵魂活命的光的动力，运行伫咱的活命内面。来做新陈代谢，来改造咱旧的活命，成长咱新的生命。因为出离神的话，无一句无带着能力的。新约圣经路加福音第1章37节。以上文言良语由在地法人真耶稣教会台湾总会制作提供，感谢你收听。